哎，小马，你又变漂亮了，咱同学数你最有气质了。咦，阿姨，当年不就是我最有气质吗？看没看见我这美甲花好几十做的呢？哎呀妈，好几十，在咱们这儿咱都不敢想，看我照的这个粗糙。这算啥呀？因为我寻思待两天换一个比这还贵的。哎，大壮，你吃那啥呀？哎呀，都给我整忘了，这个呀，片片脆，我以为你都不能吃呢，给你拿一单。那我就勉强尝尝吧，这玩意儿平常我都不吃啊。这咋没有了哎呀，小美，这么快就吃没了，那再给你拿一袋吧。哎，大壮，你别说，这玩意儿挺好吃，配得上我这高贵的胃。哎，对了，大壮，这么一天呢，我开着我那小轿车，领你出去兜兜风去。哎呀，小美，都有小轿车了，这么一天我只挣去坐兜兜风去，我还没坐过呢。那你看了，必须的，到时候领你出去兜风啊。哎，谁说没车就大道了？赶紧快走吧！哎呀，这外面喊自行车跟小美有啥关系？嗖一下就跑出去了。